程。哦，现在阿盖廖宜城要特别小心注意了，要面对到的是第六棒啊，左打的郑达宏。上一次打击郑达宏，二垒方向的平飞球被接杀。郑达宏过去已经12个打数没有安打，吞下一半6次三振，最近打击真的陷入了无间地狱啊，真的陷入很深很深的深渊当中了。郑达宏过去12-0不讲，过去40个打数只打了3支的安打而已。但是他对廖宜城今年13打数7安打，5.38对战打击率。对，我正要讲的是这一点，而且刚刚前一次的攻击市场打得很好，是没有形成安打而已。这个球东尼脚步不太稳定，哇，没有得传，没得传，确实没得传。在太空漫步吗？三垒跑者回来得分了。这个球要记郑达宏的内野安打，有1分打点。新农牛队是打破鸭蛋，1-5，剩下4分落后。哇，郑达宏对上廖宜城，今天果然是有安打进账的。12-0啊，中断是一支内野安打，1分打点。我们来看这个球，东尼也没办法抛给游击手吗？完全没有抛，游击那个抛到二垒方向已经完全来不及了。然后他唯一能做的大概就是想办法，而且他没抓稳那颗球，他那颗球刚刚的角度抓好几次，对，他根本没抓稳那颗球啊，唯一可。